多少钱一个？这是5分钱一个，贵是不贵？这买谁的？哎，买谁的？对5星3包。哎，什么？8年来？5分钱一个啊！我这东西我也相当费已经拿不来后头。如果把时间拨回100年前，把你丢进一场正在蔓延的饥荒里，你脑子里很可能蹦出一个特别现代人的问题：为什么不去打猎？为什么不去荒野求生？山里有野果，河里有鱼，林子里还有动物，人怎么会活活饿死？听起来很合理，甚至有点我比他们更清醒的感觉。但你真把自己放进去，会发现这问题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别说100年前，就算是现在，如果城市突然断粮，你第一反应是去哪儿找吃的？先别急着说去山里，去河边，先问自己几个问题：你知道附近哪条河真有鱼吗？你分得清野兔和野狗的脚印吗？兄弟们，别觉得在手机上看2段视频你就真会荒野求生了。真到了那个份上，光是分辨哪些野菜能吃，哪些一口下去直接进医院就能难倒90%以上的人，你有工具吗？有经验吗？你要是能在没有外卖、没有电、没有导航的情况下撑过3天，我谁都不服，就服你。大部分人其实连第一步都迈不出去。我们总以为荒野求生是临时技能，好像关键时刻咬咬牙就能点亮，但现实是荒野求生是一整套系统化训练，不是你情绪上头就能学会的。你刷到的那些求生视频看起来轻松，但镜头外的人往往练了很多年。换句话说，长期生活在城市的人一旦被扔进荒野，生存概率低得让人心慌。再往前一步想，大饥荒年代的人不是不去荒野，而是很多时候他们根本无处可去。你脑子里想的那种山清水秀、野果挂满枝头的画面，那是风调雨顺时的景象。真到了大饥荒，连草皮树皮都会被剥光，野果和鱼哪能在那等着你？以前生态环境好，那不过是教科书里的远景镜头。真要把镜头拉近到你身上，你会发现这辈子你能折腾的范围也就方圆那几十里路。真正能打猎的山林，要么被限制，要么远到你走不过去。而且这些资源从来不是谁去了就归谁。你能想象吗？一个村子断粮，几十上百人同时涌进附近的山林，会发生什么？不是人人都能打到猎物，而是资源瞬间被扫空，动物迅速逃跑，人群爆发冲突。那已经不是求生，而是抢最后一点活路。在没有规则的环境里，荒野一点都不安全，反而可能更危险。兄弟们，这种绝望感你得带入进去。当森林里的最后一只麻雀都有几十双眼睛盯着的时候，那根本不是大自然的馈赠，那是人间炼狱。再说一个容易被低估的东西，饥饿。不是你晚吃一顿那种饿，而是连续几天甚至更久吃不饱，身体会迅速垮掉，头晕、乏力、注意力下降，严重的连站着都费劲。减过肥的兄弟们肯定都懂我在说什么。这时候让你去打猎本身就是个笑话。打猎需要体力、耐心、技巧，还要运气，而饥荒中的人最缺的就是这些。就像让一个快溺水的人去学游泳，现实中根本做不到。哪怕你运气爆棚抓到一只兔子，你敢吃吗？野味身上全是寄生虫，你没火种，没洁净水，连最基本的放血、剥皮、去内脏都不会。很多人连这一步都走不到，就先倒下了。还有一个现实问题，工具。打猎不是赤手空拳，你需要刀具、陷阱，甚至别人帮把手。但在很多饥荒时期，人们为了换粮，家里能卖的都卖掉了。等真正断粮，手里可能只剩最基础的东西。没有工具的打猎，本质上就是在赌，而且胜率极低。你总觉得能靠双手去拼一拼，但现实是连个像样的陷阱都支不起来的时候，你这是在拿最后一点体力去换一个几乎为0的概率。你可能会问，那为什么不提前准备？为什么不在粮食紧张时就转向荒野？听起来很聪明，但大多数人根本不知道什么时候是开始。减产、涨价、紧张，在当时往往被当作暂时困难。大家想，再撑一撑，也许就过去了。
等真意识到问题严重，往往已经晚了。而到了那个阶段，所谓荒野求生就不再是选择，而是被逼出来的尝试。问题是，当所有人同时被逼到这一步，这条路就不再是路了。荒野不是无限的，它本身有限，一旦压力集中爆发，它承受不了。所以与其说人们不去，不如说这条路对绝大多数人来说是走不通的死路。但更扎心的还在后面，就算有人有能力去荒野，他们也未必会去。想象一个具体场景，不是到处闹饥荒，只是一个村子粮食开始紧张，家里有老人有孩子，也许还有病人。你知道几十公里外有山有水，也许能活，但你会走吗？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走啊，不走等死吗？但你把条件一条条摆出来，这就不是简单的走不走的问题了。离开就意味着放弃房子、土地、人情关系，还有你熟悉的一切，而你要去的地方是完全未知的。你不知道会遇到谁，不知道资源有没有被占，也不知道自己能不能活下来。这不是换个地方试试，这是赌命。而且你不是一个人，你可以一个人进山，但你能带着一家人吗？孩子走不了远路，老人半路会倒下，病人可能根本扛不住。你要面对的不是我能不能活，而是我能不能带着他们一起活。荒野从机会瞬间变成风险放大器。很多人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会忽略一点，人是被关系绑住的。你可以问问自己，如果你一个人去，活下来的概率更高，但代价是丢下家人，你会怎么选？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，但历史上大多数人的选择是留下，不是不想活，而是不愿意用那种方式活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很多饥荒中的人看起来像在原地等死，实际上他们是在一堆都不好的选项里选了一个还能接受的。留在原地至少还有熟人，还有照应，有一点点安全感，而一旦进山，这些全部归零。还有一个容易被忽略的因素，信息。你今天觉得可以去荒野，是因为你看过书，刷到过视频，脑子里装着一整套别人整理好的知识库。但在过去，普通人对荒野的认知可能只有几句祖辈传下来的口诀，或者邻村谁谁进山采过药的零碎经验。他们不知道哪片林子有猎物，脑子里根本没有一张荒野地图。这就好比把你推进一个完全陌生的行业，没有培训，没有师傅，没有操作手册，你连第一步往哪儿走都不知道。对很多人来说，荒野就是这样一个巨大的知识黑洞，而未知本身就足以让人止步。再往深一层，是一个更扎心的人性。人会本能依赖熟悉的方式，农民习惯种地，手艺人习惯做工。当这些方式开始失效，人不会立刻切换，而是会反复尝试修补原来的路，哪怕路已经走不通。这种行为你每天都在做。手机没信号，你第一反应不是换手机，而是反复刷新，换位置，重启。在饥荒里，这种再试一次的代价是时间，而时间往往就是生死。说到这儿，其实问题已经反过来了。很多人一开始问为什么不去荒野，但更关键的问题是，为什么你会觉得荒野就是答案？你站在安全环境里，很容易给出理性选择，觉得去荒野好像很合理。因为在你眼里，历史就像一张已经完全展开的地图，哪里有河，哪里有山，哪里有资源，一目了然。但对于100年前那些困在原地的人来说，他们的世界是在战争迷雾的。他们不知道山那边有没有土匪，不知道河对岸有没有官兵，甚至不知道荒野这个选项是否存在。用现在的理所当然去复盘过去的无可奈何，这种认知上的傲慢才是我们离真相最远的地方。当你真的身处那片迷雾，你面对的从来不是什么最优解，而是一堆看起来都是死胡同的绝路。你不是在选生或死，而是在选哪种方式能多撑一会儿。最后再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真的遇到大饥荒，你会进山赌一把吗？你会选择自己一个人先去，还是带着家人一起冒险？
在评论区说说你的想法，你会怎么选？好了，这里是井里蛙观天下，我们不站在高处评判过去，只尝试理解普通人在困境中做出的每一个选择。也许当你看懂这些之后，你会发现人类最真实的困境从来都不是不会选择，而是没有选择。